Hello，大家好，我是贝斯特啊。不知道大家在平常制作视频中有没有遇到这样一个状况，就是我们用 Codex 也好，用 Workbuddy 也好，我们做了一个视频，效果是不错啊，我们可以看到效果是动态各方面都抽出来了啊。但唯一的缺陷呢，就是没有背景音乐，也没有音效啊。那我们手动去给它加上背景音乐跟音效。那也是挺麻烦的啊。比如让他去网上找，那我们还得去下载之类的啊。然后呢，让他去本地找，他呢也不知道我们把那个素材放哪里，就算告诉他，他也得翻一遍，也不知道我们的音乐是什么音乐，因为我们的一些素材经常都是乱起名词，所以就不知道那些名词他找不到。因为 AI 它单从名词是分辨不出这个视频还有音频和内容。那么今天呢，我来跟大家介绍一个方式，怎样让它拥有自己去配音乐素材。那我发现了这样一个好用的工具，我先跟大家演示一下啊。比如这个视频，我们是没有一个音效的，那这一个也是刚刚我是从用那个Lumotion去生成。那么我给它加一个命令，我们就让它为这个视频配上背景音乐，然后呢，素材是可以用本地的。他现在就会先看看我本地有什么音乐素材，但是我没告诉他我的素材在哪里，他怎么可以找得到呢？大家有没有注意到这里有一个工具，一个技能，就是 Media Hub Media Hub， 这个是一个本地的素材管理工具。这个呢工具呢，它可以把你的本地的一些素材什么的进行一个标签化，它先把你的素材读懂就不用让 Workbuddy 他们这些AI 去读他先本地他自己先帮你读一遍，了解一遍，等那个Workbuddy Codex 这些需要什么样的素材，它直接就可以给到他们而且它也更精准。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效果怎么样。好，你看，简简单单，它就直接一句话就可以把你本地的一些素材给找出来，然后配上去。当然，这一个我里面只是一个样板，我里面的素材不多等如果你收集的素材比较多的话，那就可以进行一个替换全部不用你手动非常简单。那么这个其实我们也可以一开始就在制作视频的时候，让它根据这个视频配上背景音乐跟音效都可以。那么这个是怎样去安装这个 Media Hub 的呢？首先呢，我们打开1号，然后搜索 Media Hub 然后进入这个页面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是 Media Hub 的一个代码文件。如果喜欢二次开发的一些小伙伴呢，可以在这里下载代码，然后进行几个二次修改开发。它是开源免费，可以上用然后呢，它呢也是支持什么？支持一个 API 的接口，就是说我们用 Codex 或是 Workbuddy 等等这些智能体，它也除了 MCP 之外呢，也可以直接给它一个API 的地址，给 AI 去调用去生成跟用 MCP 是差不多的你如果没有安装 MCP 的时候，可以直接把 API 地址扔给它。那么它这个程序呢，它也是有发布成集成一个ES1文件，这里可以自己用 Python 去执行，那也可以直接就在这右边有个发布的版本，我们点进去，进去之后呢，我们拉到最下方可以看到这里有几个版本，那么我们就下载这一个副的和最大的一个版本180 MB 那我们点这个下载就可以了所以我已经下载好下载好了之后呢，我们就进行一个解压。解压之后，这工具怎么使用呢？这个我们可以找到 Media Hub 的，我们得让 Media Hub 拥有我们本地的一些素材内容那么我这里呢是已经有安装过那么我素材也添加过所以在这里面可以看到我的一些素材路径所以这素材里面都可以看得到。那么主要它这里有一个试制试制是什么呢？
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界面是支持中英文啊，支持中英文啊。然后呢，它这个 API 就是我刚才说的啊，直接把这个 API 给那个 AI 啊 WorkBuddy 或者 Codex 这些，它就可以读取，也可以。然后你又方便的话，那就用 MCP 啊 ，MCP 就一直都可以调用，也是很简单。然后它这个自动打标签化呢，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它这一个工具 MIDI Hub 它自己去读取这些素材的内容，它得认识这些素材是什么内容，后续它才能提供给我们这一个智能体去使用。那么它必须呢先采用一些 AI 去识别这一个打标签。它支持的是字谱的 GLM4V 跟那个 DeepSeek 的模型。那这两个模型去质谱官方 AI 里面申请一个 API key， 然后填进去，或是去 DeepSeek 官方申请一个 API key 填进去就可以了。这里有填过 API 申请过 API 的小伙伴应该很容易就去得到这一些 API 填进去，很简单啊。那么这里就不去介绍怎么去申请。那么比如说怎样添加这个素材库，我们来演示一下哈。如我选择一个次试音吧这个文件夹，然后呢，我这个叫做 test， 好，然后它是属于什么呢？属于我们如果里面有音效也有背景音乐，那就直接选音效啊。那如果是视频类的，那就选视频，图片的它也可以A 项目的展示这个，可能下一步升级的时候再去完善啊。那么我们就先选这个音效然后添加。添加成功。添加成功了之后呢，我们可以找到这个 test 就是我们刚才添加的这个素材。那这个 test 里面呢，它是有三个音乐文件。那我们直接双击进去是看不到什么文件的没办法打标签。为什么呢？因为进去之后呢，我们得选择这一个素材库名称，然后让它扫描一下它才知道这里面有3个文件，新增3个素材。那么以后也就是说，以才这个素材随便再扔进什么音效什么背景音乐进去，它再扫描一下都可以再继续添加。这里我们扫描好了，它说有3个素材，那我们进去就可以看到3个素材。这个我们点一下如果你单独要打标签一个，就选某一个；如果没有的话，默认开始它是3个进行一个标签化那我们看一下，让它打一下标签。好，那这里标签打完，它就成功3个文件都成功。好，那成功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标签电子舞曲快节奏什么什么之类的适用于什么片头之类的，它都有展示出来这个标签虽然我们命名是随便命名，但是它有进行一个对音乐的一个解析，所以它可以把标签打出来那么有了这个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让WorkBuddy Codex 这些去调用它，通过这些标签去使用它这些背景音乐。好，那到这里呢，我们其他这些都可以不用去管它了这些都不用去管它这些我们已经就是添加好了。添加好了之后呢，那怎么在这个其他智能底上面用它呢？其实到这里我们就如果平常不用再管理这个素材就可以用，不用再理会它了，直接关闭就可以了关闭这里有一个 MCP 这里有个 MCP， 那么这里有一个安装的 MCP 的一个命令直接双击就可以了双击了以后呢，我们重启一下这一个WorkBuddy启动之后呢，我们怎样去看我们这个有没有安装上那我们就在这个专家技能连接器这里点一下然后看一下连接器然后这里面是看不到我们这个MIDI 号的如果在这里面它是看不到的，那在哪里看呢？在自定义这里面那如果呢我们打开第一次打开的时候呢，它是像这样一个模式，它是没有激活没有信任，它是要求你信任，那你必须把它点一下让它这个黄点变成绿点它就证明已经连接然后这些点了之后，第一次使用时候点了之后，以后重新再开这个WorkBuddy就不用再去打开这一个了
因为他自己已经把这些 MCP 添加好啊，以后就直接可以用。那么我们怎样去看它有没有连接到这个 MIDI Hub 呢？那我们首先跟他说找一个爆炸音效那如果你的 MIDI Hub 安装好的话，这里就可以看到它就采用了这里 MIDI Hub 的这个工具它就开始用这个 MIDI Hub 进行搜索它直接就找到了那我们不用去再启动这一个刚才我们那个 MIDI Hub 的程序，以后直接在这里使用就可以了。这一个我们已经添加了 MCP， 你后续你要找什么素材都可以直接在里面找然后呢你以后要生成这个视频的时候，也可以直接让它配上音效，这个指令下去，它就直接会从 MIDI Hub 里面去找相关的背景音乐跟音效去添加当然除了找这个音效之外呢，只要你素材库有添加的，它都可以帮你找出来。比如说找一个我里面有安装了几个界面的一个素材在你素材库里面它就会直接把我里面的素材都找出来。然后呢，它也可以形成一个入库，比如说我们截的图，我们就截了个图，然后把这个截图让它把这张图注库到界面素材库里。我们可以看到它已经把这个截图注库到我们的素材库里面去那它这个已经放到我们的界面图就素材里面界面图片里面去现在已经搜索到4个图片的素材信息。那我们可以看一下界面图片我们打开我们这个素材库的界面图片，可以从原先3张图已经添加的一张这个截图进来我们看到这个截图已经放进来了这个是不是很简单？直接在 Workbody 里面也给操作入库包括提取入库都可以在 Workbody、Codage 这一些进行执行。那我们常用的是 Workbody， 那我这里就以 Workbody 为例这就是一个 MIDI Hub 的使用功能大家可以利用它做更多的一个自己构思的一个想法。当然，除了视频制作，可能还有很多方面的运用。希望大家用好了之后也分享一下谢谢。